大家好，我是 Trisha， 欢迎收听安博足球快讯。星期日凌晨，英超有一场重头戏，纽卡素会主场迎战曼城。纽卡素近期在英超当中处于三连败，期间主场甚至不敌排名下游的诺丁咸森林。今仗面对强大的曼城，纽卡素好大机会会输波啊！在沙地阿拉伯资本的加持之下，纽卡素崛起已经逐渐成为了现实。上季他们进步神速，甚至来到前四的位置，攞到梦寐以求的欧冠联资格。今季在英超多队复苏的情况之下，纽卡素想要踢出上季成绩已经是非常之艰难，尤其是球队近期状态极为低迷，过去六轮里面输了五场，仅仅在富咸身上攞到分。在欧冠联分组赛战地出局之后，纽卡素赛季主要的任务就是要放在英超方面。但是球队近期经历了多条战线作战这个考验，导致球队屡次在英超的赛场失分。值得一提，纽卡素曾经在英联杯第三圈淘汰过曼城，送给对手的首个赛季的败仗。不过现在纽卡素战斗力明显下滑，甚至连续不敌护级分子劳顿和诺丁咸森林，前场组合伊沙克、戈顿是球队主力攻击手。伊沙克在之前面对利物浦强强对话之中是有建功，绝对是球队的核心。虽然纽卡素今季英超主场战绩非常出色，十场里面赢了八场，不过近期一场主场亦都是惨遭弱队逆转。球队发挥是没办法令人信赖，今仗面对来势汹汹的曼城，纽卡素恐怕会再遭打击了。阵容方面，中场东拿利被罚停赛，门将帕比、中场韦洛克都是伤缺。另一边，作为上季冠军，曼城今季面临着极大的卫冕压力。而家利物浦啦已经苏醒，亦都参与了这个争标行列，还有阿士东维拉、阿仙奴呢啲球队都喺度虎视眈眈，而哥迪奥拿嘅球队面临住嘅压力咧，无疑系嚟自队内。之前嘅组织核心迪布尼受伤之后，曼城嘅成绩就明显下滑，而神锋夏兰特喺有限嘅弹药供给之下啦，冇办法延续上季疯狂嘅入波演出。但要提一下，曼城连续多个赛季昆场失球数都系一个以下。而家佢哋已经超越咗呢个数字，显然唔系球队应有嘅防守水准啦。但系好在曼城始终保持英超最顶级嘅进攻火力，艾华里斯、洛迪克兰迪斯呢啲球员都有唔错嘅破门能力。球队最近各项赛事取得一波五连胜，大大提振咗球队嘅士气。咁再面对首循环赢过嘅纽卡素，曼城势必会完成英超双杀啦。阵容方面，后卫史东斯和前锋夏兰特是因伤缺席。喜欢这条片的话，就记得给 like 和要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， 再 share 给你的朋友仔看。那我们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